今集會完成頭部其他位置加燈，額頭換透明件，用2mm RGB 燈帶，成隻風鈴嘅燈帶會做串聯，由頭拖到落腳，所以燈帶嘅尾位會加返個 data 勾線，預備拖落下一層。燈帶位同後壓嘅綠燈好近，所以用錫紙隔一隔啲光。兩邊散氣位做暖白光，用油光板打勻啲燈光。開個窿走線去裏面，成個頭加完燈，將線紮好，負極一齊紮，其他就按燈效嘅設定決定紮唔紮。將線梳理好，避免阻擋啲裝位。將線穿落頸位，再合埋。頭部完成。